你为什么要保护它？你保护它有什么用？好奇，发自内心的这种喜欢，一种情怀吧。从绝境之中重生的过程，像一个伙伴一样。进化的理解，四个字：生态价值。比跟人相处的话要单纯很多。他们要当做自己的孩子。就是这个熊猫怎么这么聪明？因为金丝猴整个人生轨迹真的发生了变化。我有贡献了，拯救了野马，也就拯救了自己。一个月内死了30次吧，太恐怖了。那小种群不曾经跑了5次，一次比一次跑得更远。这里面才是他的家嘛。大家声音小一点啊，吓着他。哎呀，又走了一批了。还是默默地为他祝福，就是远远地看一看，保护他们，守望他们。